观众，欢迎收听老叶直播。今天是2022年的1月31日。那么明天就2月1日了哈，是我们北美时间的大年初一。那么今天是我们北美的年三十。那么国内的亲朋好友，那么现在已经是年初一的上午了啊，因为年初一的上午，现在应该是6点加4个年初一上午10点了。那么大家都知道，那么除了大家都是在欢度春节嘛，年初一的时候啊，那么还有一个事情，可能对中国足球还算关心、还算留恋的这些体育迷们，那么大家都知道，那么年初一2月1日，中国国家足球队将对阵越南国家足球队。是我很久不观看这个足球了，因为比较遥远，距离我真的是比较遥远。那么我看甲 A 联赛的时候，那么是90年代，最早甲 A 联赛都看了。那么那个时候我们那个战将，什么守门员，什么欧楚良，什么那些主要是前锋的那几个中锋啦，什么范志毅啦、大张玉宁啦，那时候啊，那么。这些郝海东啦，哎，这些反正这些球队啊队员，那么现在足球队我几乎看的非常非常小了。那么尤其这次那个世界杯外围赛啊，那么几乎我也没大关注。但是我今天看了一个新闻，给我蹦出来新闻标题，把我气得要命。我觉得中国足球怎么又踢怎么这么差。他说李霄鹏这么说的，国家队主教练说，非常尊重越南队，只有拼尽全力才能取胜。我一看简直是中国10亿人口的一个国家队主教练，面对着一个小组赛7连败的一个越南队啊，每这小组赛都是越南全部败的啊，而且他就是越南这个国家才是9000多万人口。他这个什么概念呢？就是越南这个9000多万，像山东啦、河南啦，都不如山东、河南一个省的人口这么大，那么多。那么越南这9000多万人口嘛，那么面对这么一个东南亚的弱旅啊，那么其实中国队也保持了对越南队之前全胜的一个记录。即便这样，在小组赛这么一场比赛，国家队主教练李晓鹏居然说起来了，是吧？非常尊重越南队，只有拼尽全力才能取胜。我感觉这人吧，真的这个沦落到这个地步了，或者这个真的人善被人欺哈，蟒善被人欺啊。那么你看，所以说大年初一晚上，国足将在12强再能对阵越南队。那么在前国家的主教练李霄鹏在发布会上说了如此之话，他说非常尊重对手越南队，要拼尽全力争胜啊，回馈球迷。所以李霄鹏在新发布会上谈到中越之战的时候，他这么说，我非常尊重对手，尤其回顾越南队的表现，他们总是在比赛中保持精神饱满的状态，除此之外，我看到越南主场上组织的很好，阵型距离保持的也很好，是吧？所以说李霄鹏告诉球员们，说只有拼尽全力发挥出最好的水平，才能够明天战胜越南队。哎呀，这个话哈，其实人嘛就要霸气，这个霸气吧，也不是说这个没有底气的霸气。反观像韩国了、日本了，人家对待中国的时候，如果是中韩之战或中日之战的话，人家绝对是很霸气。哎，教练员、运动员、队员都保持一股气壮山河或者气吞山的气势。哎，见中国队就削中国队。那么这个，你看李霄鹏作为一个14亿人口的国家队主教练啊，面对这么弱的对手，就是底气不足。或者说唯唯诺诺，那么如果我们记错了，我李霄鹏也是甲 A 联带着，他跟我们那个
当时的山东足球队的，他是应该是中场队员。我们集团李霄鹏一个中场队员，那么前锋的话，我们是他那个年代是我们的山东大哥宋宝珍，宋宝珍，宋宝珍退役以后呢，退下来以后也做了几年的那个甲 A 联赛其他的主教练，但最终都没有什么大的成绩。那么至于宋宝珍现在做什么，我都没有关注过啊。宋宝珍那时候我们甲 A 联赛的这个，主教练啊，那么后来大家都他也去了海牛队啊，青岛海牛队做了很多年主教练。那么山东足球队在这一点了不得，就是甲 A 联赛不仅取得非常好的成绩，但是对于这个足协杯，十几届足协杯，如果我没记得的话，我们山东队最终取了拿了四次足协杯的冠军。那么闯入足协杯的决赛或者四强，那都是家常便饭。哎，今年这次又那个啊，这个在足协杯没拿到冠军，但是拿到了这个中超的冠军。中超冠军，在这个大家都知道，在这个上港啦和这个宏大啦这些足球队，是这个金元足球这些没有全力投入的情况下，那么甲 A 这个从甲 A 劲旅到现在中超劲旅啊，这个山东队，哎，山东鲁能嘛，终于拿了一次这个中超的冠军。其实甲 A 联赛的时候，山东队也一直是老牌的劲旅，那么当然是最最出名的就是足协杯，大家这个回顾的历史情况。那个时候山东足球队那些队员，先其实当年都能马上都能随口都能喊出来，现在已经过去多少年了，93、94、95的时候，你看这个到现在已经是将近25、26年了啊，现在很多队员都叫不上来了，很多队员。那么最终李霄鹏也是能最后能这个接替李铁做了国家队主教练，但是这个做本土的这个算少帅，真的没有什么大的作为，没有一股气势，你知道吧？你对越南队竟然说这种话，我简直是，我其实我很早看了这个小组赛的时候，我根本就不想做这个中国足球队这些直播和视频，因为没意思。中国都14亿人口，踢来踢去，打来打去，这么多年被韩国压着打，这么多年被日本压着打，哎。那么在那个整个东南亚国家的人，亚洲杯当中的亚洲足球人上，那么还有被人家澳大利亚压着打，你知道吗？这么多年真的没有什么不争气。那么人家韩国也好了，日本也好了，那么当然包括还是世界杯，当然大家知道借助主场之力，但是人家都去杀入过啊世界杯，不管是决赛圈，就是至少小组赛出线，哎，打进世界杯，人家是韩国了、日本了，可以说是家常便饭，在亚洲出现那是铁板钉钉的事。你回过头来，人日本也好、韩国以后了，几乎每届世界杯那都打出来了，都进入世界杯了，哈，至少中国队这么多年争来争去，连世界杯的拿到世界杯的这个叫什么？这个门票都拿不到。每届就为了进入世界杯这个门票，就觉得这个就觉得好像要吃奶的劲儿，一届届一次次都不行。那么当然，我们最辉煌年代大家都知道，我那时候还上大学，那时候米卢哈，米卢带着中国队杀入到世界杯了哈，还就取得不俗的成绩，就唯独这么届，哎，还大家就说我们得看足球的人还觉得那中国这男爷们确确实实是扬眉吐气一番。那个时候其实也算，现在想想甲 A 联赛的时候，那时候确实中国足球队那是算是真的是给我们有一点点体现了中国男人阳刚之气。那时候大家数数那时候足球队队员其实都很好的，哎，两个李大小李明，哎，张玉宁，那么还有苏茂珍啊，那么现在老好啊，现在是
妈的这个名气很差了，不想提他了，老好，现在这个在西班牙啊，老好啊。那么还有守门员的欧楚良小个哈、啊，那么真的每个足球那个时候都是非常好，搭配也好。那么那个时候其实甲 A 联赛虽然是你说大家是观球啦、转播啦各方面条件差一些，但是中国足球在甲 A 联赛的时候还确确实实说能打出来一点中国男人那个气质和味道来。反而到中超的时候，运动员们拿着钱，球员们拿着钱不少，反而足球水平越来越差。哎，这么多年了，哎，进入过拿到世界杯的门票的那个，这个一年届一届届都比较难，一年届难。到了这个郑智做国家队这个队长的这几届吧，我几乎我也不看中国足球，因为看了就是，一是这年轻队员越来越不错，再一个这个冲击，年年届届啊，都为了取得这个世界杯，这个就觉着这么难，这个入场券这么难。反观人日本了、韩国了，每届轻松了了，小组线出现，哎，要么小组第一名、第二名直接出现，哎，要么人家轻轻松松的在第三名，当然在互打的时候，人家小组也很容易拿到世界杯入场券。凡是说不拿到世界杯入场券，凡是成了一个精神大新闻了。而中国队呢，每届就为了出现，哎，那一旦出现了就成了个大新闻了，啊，不出现，反正中国队是一个很正常的一个，算是大家都习以为常了。那么这一届我看了真的看不下去了，没法看，偶尔看看新闻标题，几场啊小组赛我都没看，我觉得没意思。现在年轻的队员，我想尤其从大家都知道这次从这些年来吧，啊，都被这个宏大的这个金元足球，后来大家这两年这个宏大基本上退出以后，都被这个上港的金元足球给搞的，你看队员们钱没拿，没少赚，哎，一个个都要传了满贯，结果钱多了反而不好踢球了。纵观这几年中国足球的，就是大家都说哦，因为这个足协的原因，说都老是外行人的内行。可是这次足协的主席现在上岗的老陈头啊，人家上岗的这个俱乐部的主席也还做过，那么上港集团的老总，那么最终做了这个足协的领导了。按说他应该是非常懂如何管理足球，如何推动中国足球，或者管理好中国足协。反观这些年来，完完全全被金元足球给控制住。中国足球历来是这些年还不行。很多人就中国足球说这些年来就宏大做出了很大贡献，就是最终中国足球也被宏大害了。就是因为宏大用金钱来轰这些国外的著名教练员也好了，轰这些外援也好了，那么反而是那些年来看的是连续的将近十年的时间都是被宏大的金元足球，宏大这个被控制。哎，宏大看起来这些年的发展都是因为发展足球、支持足球啊，就是表面上看上风光无限，反而是害了中国足球。我们再想想，我们看甲 A 联赛的时候，那个时候那么大家都知道是辽宁足球最好。哎，辽宁足球队大家最早的池尚斌啊，池尚斌做主教练的时候，我觉得那个时候他那一代的教练员和他们所带出的那个队员，那么那真正的就是为了一种信念，为了踢足球而踢足球。那么这个啊，池尚斌前几年也因为这个身体原因去世了，池尚斌啊，那包括那个我看那个大小李明也出来这个发布这个对他这个老帅啊，对他们的恩师们一些怀念啊，那么包括这个大连的很多足球，大小李明也好了，这个还有这个大家都知道，前几年也是他那个后卫张华突发疾病去世，
很多很多的那些年代的优秀的教练员、优秀的足球运动员，其实真的踢球踢得很好。那么大连的足球，那么也是基本上控制了甲 A 联赛的时候最鼎盛的十年。大连万达最早先辽宁，那池昌斌的时候，后来就是大连万达十年。那么这个时候呢，那时候真正的是群雄纷争的时候，我想印象最深的是国安永远争第一啊，国安永远争第一。上海的很多足球，这个以徐这个范志毅为首的很多著名的足球运动员，包括我们山东的甲 A 当中也是基本上在前三名里面转，每年的最出名的肯定是山东北京国安永远争第一哈，上海的啊，这范志毅为主，还有这个大连万达十年的大连万达，是大连实德嘛。大连万达最后那么也是十年，因为后来就是因为这个，大家都知道，就是宏大足球的崛起，大连万达基本上也都是，这个不再玩了嘛。人王健林不再玩了，大连万达就退出这个大连足球了。那么他也是把这个大这个万达足球俱乐部完全的无偿的转让给政府部门了。就是万达集团完全退出了中国足协了，中国这个足球方面的支持了。后来就是金元足球崛起兴起，那就是这个宏大的全部用金钱来轰了这十年，反而把中国足球害掉。宏大足球的崛起，宏大这个在中国的名声鹤起，完完全全的就是和当年万达一样玩足球玩出名气了，哎，钱赚了不少，盆满钵满嘛。反而是中国足球这些年来，就是因为这推行的金元足球，把中国搞得很差。上港的退出，宏大的退出，这两个完全用宏源这个金元足球哈，先是这个宏大。这个可以说是把持了十年嘛，那么后来被上港后来追上，那么然后宏大的退出，上海的崛起，那么真正的懂着这个上海的足球的，那么慢慢被这个是因为大家都知道他的老总陈老总嘛，啊，当了中国足协的老总的时候啊，中国足协主席的时候，那么上港基本上也要淡出中国足球界了。那么这个时候，今年大家都知道，今年让山东鲁能俱乐部，哎，这个反而是这个老牌的甲 A 的劲旅或老牌的甲 A 的这些足球俱乐部，反而是稳稳当当的。他都鲁能从来没有用一种金元足球，不像是上海上港啦，还有这个。那个以前的大连万达了，包括现在一直的宏大了，没有用金元足球来后，反而是鲁能一直是这些年来就稳打稳扎，哎，没有花巨款，没有花大量金钱来购买的外援，也没有来聘请的外援，那么一直是稳稳当当的。那么最早的时候，我记得我那个年代的时候，那最早的时候聘请过这个南特拉夫的教练哈，南特拉夫教练我现在名字有点忘记，那么最最最好的可能就是一直是本土教练。那么那几年请过这个那个南特拉夫的教练，那么再一个韩国教练哈，金德珠的啊，也聘请过来，那时候在甲 A 的时候。那后来这几年来一直是也基本上坚持本土教练啊。那么跟大家都回顾一下的话，那时候几个驰名的教练哈，那么上海的徐根宝，哎，这个大连的这个池昌斌，还有我们山东鲁能的那个叫什么光头，又有点这戴口头啊记不着哈，这些这么多年的数据啊，也一直是
很多年很多年了啊。后来这个山东鲁能主教练也去过青岛鲁能做了很多年，但现在年龄都大了，他们都退了。池尚斌那么去世了，徐根宝早早的这个到了上海崇明岛，哎，买了一块地做那个培养年纪就是小的独球运动员。我觉得徐根宝这点做得很好。哎，这个足球要从娃娃抓起。其实国内的足球运动员，国内的小的年轻运动员，基本上很多的，可以说很多的输出都是从徐根宝设在崇明岛的那个上海崇明岛的那个足球俱乐部、足球学校出来的，知道吧？反观我们山东鲁能也有什么什么二线、三线这个球员，但是真正的国内的年轻运动员一代代代崛起，一个个崛起的，都是从徐根宝那个足球学校来转会也好了，购买也好，都从他。因为徐根宝这些年他培养的非常多，你看这一点，他真的人家激流勇退，哎，能耐住寂寞。其实他当时他带领那个最早范志毅的时候，当打之年的时候，范志毅那一批退下来之后，啊，他基本上也自己激流勇退了。也当了几年，其他城市的俱乐部主教练，他也轮流着做过几届，后来不做了，就到崇明岛啊，开设一个足球学校，从年轻队员开始。啊，现在想起来哈，我们这个鲁能的主教练殷铁生啊，哎，铁蛋都叫，他做了很多很多年了。其实那时候，真的那些主教练真的是能吃苦。而且人家都是能俯下身的来，就是为了中国足球的打拼。没有现在像在现在这批主教练都基本上都是那些年代带出来，甲 A 联赛踢出来的那些著名运动员，现在也到了他们当打之年，作为现在就是作为足球教练了。你像这个李铁啦，这个李霄鹏啦，那么这些，那么是吧，那么现在包括这个范志毅了，都是在各个俱乐部了。现在他们这批甲 A 联赛时候那批运动员，现在反而都做主教练了。但他们反而是没有像他们当年他们恩师这些人这么对足球这么热爱，对足球这么痴迷。现在他们只是追求金钱了，教练员都追求金钱，以金钱为上。那么你像他这个训练出来的足球运动员，可想而知。那时候我正好二十几岁的时候，我在那想人家，你看我们鲁能的殷铁生，那个确实从早到晚在足球训练场上，你看晒的那个又黑又黑的，然后他当然他本身没头发。徐根宝，你看还有这池尚斌，这三位老帅，你看哪一个都晒的非常黑，那就天天泡在足球场上。那么这就是一个这个教练员对这个职业的一个这个尊重，或者对职业的痴迷程度啊，追求程度。反观现在，当年他们这几个老帅培养出来的那个弟子们，现在他们做主教练，没有那种吃苦耐劳精神。那么，然后主教练都没有这种精神，你培养出的弟子，何才何能何德？哈哈。所以说我今天真的很多年我不谈足球了。往年世界杯的时候，我有时候也会这个写一些世界杯的一些专栏，供给国内那些报纸。哎，我在这个地方会写世界杯有关报道，就是有关我们在海外观看世界杯的一些感想感慨，写一些专栏发给国内的报社。那么现在不做了，一是不做足球评论了。我上大学或者我工作之后，大学期间我就开始给报社了写这个甲 A 联赛的时候写体育评论，给他们写过。工作之后也是写体育评论，那么移民之后也写过一些这个足协世界杯期间的一些足球评论。现在好多年不再涉及到足球评论，你凭什么？你这么现在的足球队，真的，我觉得还不如倒退一下二三十年，那还不如甲 A 联赛那水平那么高呢。那批老帅们敬业，哎，运动员，哎，踢球很拼命，很玩命，
那么也是执着着对冲出亚洲啊，走向世界杯的一股劲冲劲。现在这些年来，这个中国的足球被一些这个财大气粗的企业给绑架了。哎，一直奉行的精良足球，大家都知道，这些年来被这几个大的企业啊把持住，那么无非就通过足球在国内的，哎，来这个赞助足球或者投入足球，那么从而在国内的这个房地产打起名气来。那么这个他的真正目的不是发展足球，哎，就是为了企业做宣传。反而这个宏大的十年啊，上海这个上港集团这几年，那么其实把中国足球的逐渐拖进了精英足球的现在一种尴尬的境地。其实今年那个在这个上港了宏大了这个退出之后，精英足球退出之后，反而让这老牌的这个劲旅，那么像这个我们鲁能，哎，今年这次夺得了这个中超的冠军，这还是一种回归朴实、回归平实的一种正常的国内的足球范围。光用一味用经验追，最后把这些足球这个教练员也好了，运动员也好了，让他们养成的坏毛病，反而是，哎，用金钱追出来的精英足球，那么最终害了一代又一代的中国运动员、足球运动员。不是说你用钱给的钱多他们能踢好，哎，不是说用钱堆起了足球他就会踢的这个行云流水，踢的什么气吞山河，不是。哎，在最后想简单给大家讲一下，就是这次李霄鹏说的这个话呢，简直让人汗颜，就一点没有底气。那么其实中国的足球这么多年其实就是基础太差，急功近利购买球员，哎，球员反而是没有一个俱乐部不愿意把精力放在二线三线运动员的培养上，小足运动员培养上。那么反观我们在那个，你看这一次加拿大小组赛四连胜击败了美国队，铁板钉钉的100%的取得了世界杯2022年的卡塔尔世界杯的入场券。加拿大足球队战胜美国，这刚刚把美国战胜了，然后取得了小组赛稳稳当当拿到世界杯的入场券。那么你看，我有时候经常周末去跑步，我看见啊，或者说那是到处都有踢球的男运动员、女运动员，男足女足遍地是。他把小孩踢足球当成一种爱好，很普及，而不是看了中国光看了甲 A 也好了，以前了，而且正常光看这个成年人踢来踢去，看不到下面小孩子踢。这边小孩子们足球各个年龄阶段的常年有各种的比赛，那足球基础抓得很好。大家知道我们温华队有白帽足球队的，哎，踢得很好。那么还有周围的小孩子们，他们踢足球，周围的我有朋友，他们几个朋友，他们家的小孩子们踢足球，每天风雨无阻啊，就是在那个草坪上踢足球，风雨无阻。小孩们把踢足球当成爱好，他们也不是说一定要踢出来走向世界杯，没有，哎，从小把踢足球当成爱好。你问问你周围，如果你的朋友孩子踢足球，那真的人家真的是很辛苦，哎，小孩子们也很喜欢，每天，哎，天天踢足球，风雨无阻，不管什么刮风下大雨，到了冬天天天下雨，小孩子踢，放学以后踢足球去，这才一种发展基础足球。我有时候训练的时候去跑步，我经常看见那个操场啊，各类的小孩子们在各个年龄阶的小孩子们比赛。训练我都专门都停下来，专门拍一些视频，专门把这边的小孩子练足球或者比赛的一些情况，哎，做一个直播，做一个记录。那么这才能说小就足球其实应该从小孩抓起，不是说你从成年人抓起，成人抓起就不管用了。
哎，你看，这就是基础做得好。那么这一次，加纳毫无疑问的，哎，当之无愧的，哎，取得了小组赛的这个出线权。那么取得了2022年卡塔尔世界杯的一个入场券。那么这就是人家基础抓得好，哎，基础抓得好，那成年运动员那肯定是铁板的一个事。那么大家知道，那么加纳的国足男足，哎，成绩一般，但这次也是很嘁里哗啦啊，摧枯拉朽，哎，取得了小组赛这个出线权。那么当然，加拿大的女子足球非常非常厉害，这几年也压了这个我们中国的铿锵玫瑰堂，真的是。最早的时候我上大学期间，中国的女足很厉害，那时候女足怎么选人？直接从我们这搞体育的运动员当中，那个女运动员直接田径运动员选拔出来踢足球，踢女足，是因为这个那个女子足球吧速度快，哎，从运动员里面直接选拔简单，一般是被跑短跑的或中跑的运动员，因为速度快，绝对速度快嘛，就直接被从大学里面从专业队里面选拔出来，让他们去踢足球了，跑得快，拼抢凶猛啊，这就是。那么现在呢，也是从各个省里面其实都不愿意培养女足，因为女足都吃不饱饭，可以说他们真正的如果一个省能养出女足来不大容易，反观男足，哎，可以说吃香的喝辣，一个养的像大爷一样球踢不好。那么我们加拿大女足人家就是初中的孩子嘛，小学开始，小学中学高中大学一层层的，他们都有俱乐部，女子俱乐部，哎，大家在一起踢球，然后在一层层中选拔，那么基础打得很好，哎，不管是男足和女足，都各类各种的各个级别的各个年龄组的女子足球俱乐部都有，哎，他们到了每年都有几次比赛，大的比赛小的比赛从中选拔，哎，这是一种良性的基础的培养。可以说如果尤其到了春天，遍地是足球场上看见的小女孩们小男孩们踢足球，而且都非常专业，都有教练专门培养，哎，经常他们一年有几个赛季到处俱乐部之间互相比赛，那么当然都是业余的，完完全全发展一种那个基础的足球教育，基础的足球产业，没有那么急功近利。所以说加拿大近几年来，不管是男足也好，尤其是女足也好了，在世界上的成绩都可以说是非常好。好，那么今天给大家讲一下这个足球的事，我很少聊，我也不愿意聊，也没意思。中国足球踢到现在是吧？这次我看到李霄鹏非常注重运动，就是足球队只有拼全力才能取胜，哎呀，真的感到可悲和可笑。所以说有感而发吧，今天。好，谢谢各位。